大家好，我是游子。今天的视频我想给你们展示一下这几天我摘的雪里红儿菜。那儿菜是有三种呢，它里面有叶子，有杆子，还有儿。这些菜我是怎么处理的，怎么吃的，跟我来看看。后院的儿菜呢，我已经全都拔了。后来第二天我又去前院啊，把前面这一坨的儿菜全都拔了。现在这里剩下的是一些后面种的榨菜，这里都是黄瓜、辣椒，这里全是番茄，这里的儿菜全都给我拔了。先给你们看我在后院那个种植床里拔起来的这些雪里红，我把它清洗一下，把它这样切了很小的一段一段，叶子宽一点没关系，头上一定要切得小。放一把粗盐，把它们腌制一下。雪里红跟儿菜一样，这些叶子啊都是有点苦的，所以你把粗盐撒一下，腌制一下，这个苦的味道就全都去掉了。像搓衣服啊，就你洗衣服不是要搓吗？对，就像搓衣服一样，把这个咸菜搓一下。你看我这样慢慢搓了，它那个已经下去很多了，看到。现在盖上保鲜膜，放上一个盆子给它压一下，把儿菜的杆子皮全都拉掉。你看这边上全是去堆肥的厨余啊，杆子的皮，然后把里边的杆子呢切成这么一片片的。这个杆子啊粗粗细细都有，放在一个大的盆里边。这个不锈钢盆啊，我都是用开水泡过清洗过的啊。另外不需要切得很薄很薄啊，我只要放粗盐把它们腌制一下，把里边的水腌制出来，把它们好好的搅拌一下。刚刚那个雪里红呢，我是用手搓的，这个不需要，就这样放盐稍微搅拌一下，然后盖上保鲜膜，放上一个盆子。儿菜外面的老叶子呢，我是让它在外面晒了一天，所以现在拿进来呢它已经有点蔫了，我就放在蒸锅里把它蒸一下，准备做是梅干菜。第三部分是嫩叶子跟那个儿了，我已经拿出来好多儿现在是来不及吃啊，所以我把大的呢先放塑料袋里去放冰箱。把儿菜的上半部，它的儿比较小，有的地方如果你再种下去它就是开花了。我把这一部分跟上面顶上有一些嫩的叶子呢，我全部给它清洗了以后呢，切了那么稍微一段段啊，我准备也是把它们腌制一下。我切出来真的是有很多，我放了盐，就像腌那个雪里红一样，稍微搓一下，让它把苦水搓出来。我盖上一个盘子，再把儿菜杆子、雪里红一层一层的这样压上去。这三种腌制的菜，我这样就是一叠一叠的、一层一层的压了，在厨房里一个晚上。这是第二天，雪里红已经出来好多水了。我拿了一个干净的大口的瓶子，把这个雪里红呢稍微捏一下，塞到这个瓶子里。这个就是雪里红咸菜。那现在是很新鲜的，因为才腌了一天一夜嘛。上海人有的人就这样吃炒毛豆也可以的。我呢是要把它做成雪里红咸菜，现在是绿的，做出来的咸菜呢是黄的。盖上盖子，我把里面的水分呢已经捏掉很多了，放在冰箱里，过个十天你就可以吃。看看，这是腌了快一个月了吧，这咸菜是这个颜色，这个是腌了大概一个多星期，但是下面有一点是黄的，看到吗？因为之前是这个小瓶子腌不下了，我就放在这个瓶子里的，有新的了我又这个加上去的。这个呢刚刚腌的，这还是绿的。我就是这样一小瓶一小瓶腌了，腌好的先吃，慢慢这样一个个吃过来。做黄鱼、炒毛豆、雪里红什么，
炒肉丝，放在那个洋葱面上，这都是非常下饭，很鲜很好吃的。这些雪里红我都是没有撒种子，自己长出来的，东一棵西一棵，但是我等它长得差不多大了，我就拔一批，这样腌制的。这是腌制的儿菜杆子，你看，好多水哦。这只是后院的哦，前院的还在边上，我还没清理呢。所以说我是，今年真的种了好多儿菜，本来是想多种点莴笋的，结果没想到给大雨都浇烂了，儿菜还是大丰收了。腌制好的儿菜我放在这么一个布袋里边，哦，主要是为了让它去掉那个水分，又放在盘子里，下面有个盆啊，把这个布袋扎紧了以后，上面再压一盆东西，种的东西，压水也可以的，主要是要把它里边的那个水呀，完全把它压出来，腌出来，这样呢，它吃起来就像榨菜一样脆的。一盆菜跟儿菜呢，我是放在这里，待会儿朋友来呢，我送他的。他提醒了我说是跟干丝一起炒，那待会儿我给你们看我是怎么跟干丝一起炒着吃的。我上面压了一盆水，再压一天。这是前院的儿菜根，我也是用盐腌制了以后，现在给它压一下。我是觉得下面放一个这样的架子啊，压着比较好，放在那个盘子上啊，一会儿出水。我一天倒了好几次水，所以这一次呢，我就下面放一个蒸架，这样呢，水倒下面，我不需要马上及时的倒掉。布袋里的儿菜已经压不出水了，那个菜我蒸好的，儿菜叶子啊，蒸好的，我给它捂了一个晚上，在蒸锅里边，现在拿出去晒。看来晒的东西还是蛮多的，所以我又去拼多多买了一个双层的这个晒的网。今天先把这一层放了榨菜，这一层我放了，啊，这一个小的我放了，是它的叶子啊。做梅干菜的呢，我已经又蒸了第二次了，它要蒸三次啊。每次我都是放在这个架子上晒。那几天正好太阳特别的好。今天我把腌制的嫩叶子啊，里边有一点小的儿菜，拿出来先把它清洗一下，因为腌制了差不多有2天2夜了，所以一定会很咸啊。我就把它放水，在水里边泡一会儿，把它沥干水分，准备跟干丝一起炒。这是腌制了的儿菜的顶部和一些儿菜的一些嫩叶子啊，因为腌制过了，所以呢比较咸，就不需要放盐，但是它没有像咸菜那么咸了。所以呢，我炒的时候先给它放了2大勺的糖，因为我是要跟干丝一起炒，干丝是没有味道的，所以呢，我又加了一些蚝油，因为我尝了一下啊，它不是很咸，放蚝油呢。它会鲜，颜色也会好看。现在加入干丝，干丝加入以后呢，要稍微放些水，因为干丝是容易吸水的，这样味道才能进去。现在稍微让它翻一下，盖上盖，让干丝把这个佐料全都吸进去。我是很喜欢吃豆制品的，如果你肉吃的不多的话，豆制品就是蛋白质。所以你可以多吃一点什么干丝啊、豆腐之类的。干丝我是最喜欢的，鲜的不得了。好啦，现在差不多可以开锅装盘了。装盘是你可以先把干丝捞出来，再把菜装在上面。但是呢，真正饭店里吃的时候呢，他们都是把干丝放在菜的上面啊。如果你觉得汤太大的话，可以倒掉一点啊，因为没有汤水，干丝是很难入味的。这个菜太好吃了，你知道我还疯狂的怎么来吃这道菜吗？我把它包在了春卷里边。我今天又包了很多春卷，但是呢，馅儿做少了，
还剩下十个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一想，嘿，把那个炒干丝包在里面。没想到我中午煎了一个，太好吃了。其实说实在的，春卷就是你只要把里边的菜做好了，就是包什么都可以。我是不想包甜的东西了，因为真的不能再吃甜的了，所以呢就包了这个干丝儿菜。没想到那么好吃，我也不准备煎，我是放在烤箱里边烤，空气炸锅机里边，上面刷点油啊。但是 Sam 说还是油煎的比较好吃，他说你可以少吃一点啊，你不要一顿吃四个好吧，你一顿吃一个行不行啊。我想他这个话也有道理啊，虽然油炸的东西不好，但是有的东西你要不是油炸就是不好吃，那怎么办呢？就少吃一点，尤其是晚上不要吃。最后我就是要把晒干的儿菜给做出来，这是前院跟后院晒出来的儿菜干，我觉得有点晒得太干了啊。我把它们在水里边清洗了一下，你看我在水里稍微泡了一下，它撑开一点了，没有之前那么干了。我看别人的视频呢，他们不炒的，就这样直接放佐料做成了酱菜。我呢还是不放心，所以呢我还是放锅里边放油炒一下。我放的佐料是糖，还有就是韩国人的那个素菜酱，再放入韩国人的那个甜的辣椒粉。辣椒粉这次我放的还不少，辣椒酱我就没有像上次放的那么多了，我觉得上次放多了。把它们就好好的翻炒，把这个酱啊，你看它那个素菜酱啊很厚的，把它们完全要炒开。我还是不放心，因为我不想盖盖，我想这个菜能够脆，像榨菜一样，所以呢我就放了一大勺的白酒。可以这么说吧，我到网上去搜过榨菜怎么做啊，没有人像我这样做的，也没有人像我这样放这样的佐料，但是太好吃了。这个菜啊就是要这样腌这样晒它才脆，吃起来真的可以这么说吧，比榨菜还脆。好好的翻炒了以后我就关火了，关了火还是要继续翻炒，为的什么呢？让水能够炒出来收干。最后要起锅之前呢放一些麻油，我试了一块，我的天哪，太好吃了。等它放凉了我就把它分盆，我装了四个这样的小碗，因为我是把它当酱菜吃的。那酱菜呢最好不要重复的用你嘴巴碰过的筷子去那么吃，最好是分成小份的，这样就不容易坏。这样的小罐子啊，我有十个罐子，今天用了三个啊，小碗盛的现在就可以吃了。那罐子里的呢就把它放到冰箱里，你甚至可以速冻啊，这样就吃得更久。那真正的儿我还没冻呢，在冰箱里呢。今年的儿菜我已经全部都收完了，但是可以吃很久哦，尤其是那个叶子做的梅干菜，香的呀，我可以吃一年呢。这是昨天的晚霞，好吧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关注。